为什么叫你修观呢？是叫你把其他的杂念除掉。啊，就像我们这一心称念嘛，啊，这一心才能往生。啊，而不是讲一心不乱，一心不乱的，当然那个品位高了。是一心不乱，生方便土；离一心不乱，生十报土。啊，我们今天初学的人能够生凡圣同居土，就成功了。啊，所以藕益大师在要解里面劝导我们，他以他自己做例子。啊，我一生求生净土，只希望呢凡圣同居土下下品往生，我就很满足了。这是示现给我们看的，凡圣同居土下下品往生不难呐。啊，善导大师讲的万修万人去，一个都不漏。啊，怎么念法呢？还是要一心称念啊，这个也重要。就是念佛的时候不能夹杂妄想，不能有妄念啊，这就叫一心啊。一心做到是不怀疑不夹杂，这就叫一心啊。所以真正想求生西方极乐世界，你一定要知道，这个世界，释迦牟尼佛、阿弥陀佛劝导我们，十方三世一切诸佛异口同音都来劝导，要不是无比的殊胜，佛会劝我们吗？机会太难得了，众生愚痴以为这个法门简单，大概不甚高明啊，要别求法门，以为别的法门都比这个高，错了。越殊胜越简单啊，古今中外啊，没有例外的，最简单的，最殊胜的。